哇，这地方风水好。有请我们厨神马上发厨活好运到。好，以你的特色加上我经纪人的手腕，我敢说你就是下一个大马明星厨师。菜不是这样煮的。Hold the fire, give me some anger, angry baby angry。你还记得你当初是很欣赏我的歌艺吗？喝杯熟悉的茶。唱得好啊，这是我听过最棒的声音了。你这生意卖得好不好啊？比起卖得好不好，更重要是代言有多少。可是我不如那些网红的那么漂亮哦。Hello， 明年我已经30岁了嘞，还有机会的吗？谢谢你刚才救了我。你是小个子，现在你每一举一动啊，都影响我们上上下下的花红啊。你是聋子？我扁呢？红熊打腿要干。哎哎，Hold the fire！